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梅梅。现在都是晚上的9点钟了。哎呦，我咳得很，也没时间，也没心情拍视频。现在我准备拿一个苹果拿来熬冰糖，我现在来弄。他们说苹果熬冰糖吃了比较好。现在把这个苹果，把这个里面的芯给它削掉。看它切成小坨小坨的吧。10年了，我哈人，那个时候哈人，那时候哈人，哪里哈人嘛？我说他明天就走了，万一我车突然就出现那么看过来，我跟你说，我哈人，然后，我哈人，怎么把它？你要煮挺好吃。我特热现在。要在放在里头煮。这个才好熬噻。我哈人，我哈人，好，快走。好吃。这真还是小啊。小棍，没有啊，你里头拿嘛，里头拿嘛。你装不装得起？那么在哪里嘛？垃圾嘛？这边水，在外头去拿的水嘛。好，没有。好，现在丢几坨大的冰上去。好了，现在盖上盖子，蒸够1个小时。现在放到这里面蒸上，蒸个1个小时。我看一下，现在都炖了1个半小时了。看看，好大的烟呢。你看，冰糖还没那么滑的，你看，等着。冰糖还没有多化，1个半小时了，但是已经有这个不熬了。哇，看着好爽啊！现在把它拿出来，1杯熬了就只有半杯了。其实这种要越熬的久越好的，但是我已经熬了1个半小时了。有人说它要灰一点，我现在来跟它舀一点。哇，感觉好好哦！要不要苹果嘛？要点，真好。说明天又熬。不然你吃我这个吗？我吃了吗？别，还是来个倒。好烫啊！够了吗？好。现在喝一点这个。好甜呐！但是味道还不错。今天把这个吃了，明天又来再来熬一个。还不错。你这熬熟的苹果像橘子一样，软糯的，吃起来真好。这么多糖会不会发胖哦？这个就是传说中的苹果雪梨，不是冰糖雪梨。梨是梨，这是苹果，还有去会热的功效。我试一下，再喝2天看一下，不行的话，如果还不好，就到医院去打点滴。现在都是晚上11点了。昨天晚上蒸那个苹果冰糖吃了，我觉得我好多了，都没那么咳嗽了。现在还有一点小咳，真的是剧烈咳嗽。我现在又在准备再蒸来吃，多蒸几次看，试一下效果。好了，今天梅梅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梅梅记得关注点赞，然后并强烈推荐了，拜拜。